今年的冬天对很多人来说真的是太难熬了，入冬之后各种呼吸道问题肆虐，很多朋友都陆续中招。有时候感冒虽然好了，但是咳嗽始终挥之不去。今天就用雪耳分享一个止咳化痰的吃法。首先准备一朵银耳，泡发好的银耳剪去根部，然后再用手把它捏碎。银耳是具有滋阴润肺，可以缓解咳嗽、咳痰的症状，对于呼吸道疾病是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银耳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。接下来准备15克左右的百合，百合可以养阴润肺、清心安神。百合洗干净，控水捞出。接下来准备20克左右的莲子。莲子可以滋润肺部，莲子含有大量的蛋白质和糖类，可以滋养人体肺部组织，促进肺部细胞的生长和修复。洗干净的莲子、百合还有银耳放入砂锅中，想要银耳浓稠的话，加开水，然后大火煮开，小火煮30分钟。在等待煮的时候，准备一个木瓜。木瓜具有增强免疫的功效，木瓜中含有一种叫做木瓜素的物质，可以促进人体免疫系统的功能。处理好的木瓜加入银耳里面，因为这个木瓜可以生吃，所以不要煮太久。加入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这一款银耳木瓜止咳水就做好啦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新妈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